慧慧，我这屋里好像确实有点热了。你开着门。嗯。我一会儿跟闺蜜出去吃饭，你别等我了，自己吃啊。嗯，行。哎，等会儿，你戴美瞳了？哦。你跟闺蜜出去吃饭，你打扮这么漂亮干嘛？她们打扮的更好看。不对吧？包里啥？我看看。你躲什么躲啊？没有。越躲越有问题。我看看，我看，我看看藏了啥？带个辣妹装出去？你穿着走啊？你藏起来干嘛？我怕我穿这个你不让我出门。我有什么不让你？我现在又管不了你，你想穿什么穿什么呗。去吧。不是，等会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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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啥时候回来啊？晚点回来。哎，你忘了合租规定了，十点之后回来可没人给你开门哦。不是，那我十点之前回来。哼，不好意思，今天十点前回来可能也没人给你开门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待会儿也要出去吃饭，我兄弟局，不知道有没有小姐姐。干嘛？你带这个别人就知道你有女朋友了。切，幼稚不幼稚啊？带这个就有女朋友了？那你怎么证明你有男朋友，让别人认为你有男朋友？嗯，我都让人误会了，你也得让人误会误会啊！过来，走啊！怎么不走了？这下有男朋友了吧？快走吧！他去不去了？为失恋掉眼泪，去啊，不去怎么能行呢？我要跟你去女朋友。这走啊，这也太快了吧。喜欢看你轻轻皱眉，叫我胆小鬼，你的表情大过于朋友的爱。